我觉得有一些生活，真的只有慢下来你才能体验到。的确让我开了眼界。我觉得，其实美好也很简单，美好也可以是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。对，然后我们来试一下刚刚的那个推舵转向的动作。吴磊来到让他肾上腺素飙升的帆船中心，近距离体验大海的澎湃。上面，脚勾住，脚勾住，直接让吴磊同学来吧。就拿舵。哎，我感觉我要掉下去这个时候你的屁股可能会是贴着水的。这个很容易掉下去。就是其实只有你的就躺平了。这是只有你的大腿在船沿上。正常你压线的时候。对，我的屁股在屁股已经在外面了，其实屁股已经沾到水了。已经沾到水了。如果这是海的话，你已经沾到水了。那是什么感觉呢？那就透心凉。透心凉，就是你的就滑过去，就是海面上滑过去。哇，那种感觉。OK， 你可以抓着疗程试一下。我们这个海峡有鲨鱼吗？没有，有海豚。有海豚。这个湾外有海豚。你们有遇到过吗？有遇到过，这边基本上一周能遇到1到2次。那海豚咬人吗？海豚不咬人。OK， 那来吧。我是要做海贼王的男人。吴磊以摩羯座的谨慎，逐一排除危险，连海豚都不放过。没下过海。就是你游过泳，但没下过海是吧？也没有下过海。那今天想体验？我没有在海里游过泳。啊，那可以试一下。陆地学习过后，他跟随教练下海。哇！今天海水这么冰的吗？这个水有点小冰啊。年轻人体验帆船，捞生蚝的阿伯靠一片垫子御风而行。孩子和父母在海边玩泥巴，宝藏大海可以同时满足不同人的需求。这是我。那咱上也没有，我也有。别走，带我回北京。本来有些害怕的吴磊，落水之后反而激起了斗志，声称要登船再战300回合。没事，男人嘛，什么时候没翻过船？岸上，轻功水上漂的阿伯已满载而归。弥漫着海的味道的码头，是海边最有活力的地方之一。这里是海滨城市的后厨备料间。吴磊跟杰哥去码头接船，深入体验最地道的渔港文化。今天嗓子怎么了？嗓子哑了。怎么哑了呢？怎么嗓子怎么？太忙了，这个一直在卸货。你是在卸货？对，辛苦了。杰哥，你要不要一点？我嗓子的，不要。拜信息产业所赐，现在有好鱼，船老大会提前跟杰哥发微信，海鲜还在海上，就已经被杰哥安排的明明白白。这个是螺，海螺。这么大吗？还有更大的。这个一整个都可以吃了。厦门地处东海南海交界，又是黑潮经过海域，所以它的海鲜物种极大丰富。和我们一样，吴磊也频频发出了“这是什么？这鱼它为什么这么大”的震惊之问。大螃蟹。哇，就被它钳一下，手指头都会断掉，是不是？我怕它被它钳。哇，谢老板。哦，没事吧？他踩我胳膊儿。这个就把东西运上去了吗？对，看我这个活的很大。皮皮虾。哇，这刺很锋利。
中国台湾海峡的锦绣龙虾，吴磊抓的这只有7斤多，一条船能抓到1只已经很了不起。这条船人品爆发，捕到4只。这个会吸吗？我摸一下就好。哎呀，这个触感，我感受一下。哦，捕捞船出海一次10几天，每一网的收获堆在冻盘里，抽屉一样摞起来。到码头首先卸活鲜，船老大会绷着脸一直催。忙忙碌碌的人群里，每个人都在为了生活而打拼。10年前，杰哥也曾挤在人群中抢鱼。嘿，用力！呀！哇！走。有很多大妈在那里，也有很多年轻小伙儿、那大叔，在那里在讨论，不知道讨论什么，因为我什么都听不懂。就那一刻让我觉得就是说，哦，原来渔港生活是这样子。然后，但是那一瞬间让我觉得很美好，因为我觉得这就是生活。有句闽南话叫“天公疼憨人”，杰哥说，憨不是傻，而是笨鸟先飞，笨鸟一直飞。老天爷疼爱踏踏实实做事的，这就是3分天注定，剩下7分靠拼命。那这一架我们管理这一架琴的名字呢，叫波士顿灵光堂卡萨翁700号管风琴，就是它是这一家管风琴制造公司的第700架管风琴。对，然后后来因为一系列历史原因，是被鼓浪屿上的一名澳籍的爱国华侨买下来，所以来到了这里。然后这里是它的演奏台，就是演奏的人在这里演奏。对，在这里弹。那前后2部分呢，都是它的琴体。吴磊看到的是亚洲最大的双管风琴，有上百年历史，2层楼高。吴磊置身的这栋楼就是专门为这个管风琴量身建造。我太荣幸了，我真的太荣幸了。巴赫的音乐响起，宏伟壮丽，42吨的管风琴仿佛化身神明。音符轰鸣落下，像潮水从4面8方冲击着聆听者。吴磊完全没有想到会遇到这样的感受。我有点情绪激动了，哇，这个真的，好，谢谢。哇，你这个真的太厉害了，哥，我真的没办法跟你用我的言语来表达我的激动。我说真的，我刚刚情绪特别激动，因为我特别喜欢听音乐，我有特别多的就是我自认为觉得是最顶级的耳机设备。我刚刚坐在那儿，我觉得我那些设备都白买了，我觉得我白听这么多年的歌了。我真的往那儿一坐，我就真的觉得，此曲只应天上有啊！真的。你想不想尝试一下这个琴的最大的音量？可以吗？可以的，我们来试一下。来，你弹一下。太爽了，真的，这个真的，我可以再按一次吗？可以。我太感动了，我真的太感动了。我以后想在这里结婚，你知道吗？哇，我对这里有点恋恋不舍。我以后还会自己再来这里的，真的。这个音乐真的让我感觉我今年所有疲惫我都放下了。我感觉今天来到这里，我真的整个人都非常解压。海边空气就是好。
道是因为长大了的原因，因为我小时候来过一次鼓浪屿，但我这次来鼓浪屿感觉到了跟小时候感觉不一样的风情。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美丽的小岛，有非常有意思的文化，很有意思的人。对，我们接下来要去下一个场地了，下一个地方。